事？约会呗。约会，是吧？告诉他到底什么事？没事，就是好长时间没看见你了，想你。想我，是不是遇到什么事了？对，他的密码你是不对，之前那个。你给我钱干嘛？当你说要走，我不想回首的时候，回家了。爱情终究是一场空。谁说我俩的过去尽在不言中？是不是养别我呀？忘了我曾拥有你，你也曾爱过我。真的吗？当你留给我不想接受的伤痛，爱情。等我過了這個坎之後，錢和人都不是我。默然帶着淚流，很想一生跟你走，就算天邊海角多少改